高考填报志愿的路上，童养夫为了讨好校花，在我身上藏了微型炸弹。他们将我引到校车中间，引爆炸弹，我被炸得当场死亡，车上的同学却只是轻微脑震荡。校花唐安安联系到了医疗队，拯救了车上同学，及时把他们送到学校填报志愿。我稳上清北的分数，也被童养夫徐环宇填报到了野鸡大学。志愿填完后，同学们赶回校车，对着我面目全非的尸体开启了直播。校花声泪俱下，都怪我晚了一步，没能救回悠然姐姐。往日受过我恩惠的同学们却纷纷围在她身边安慰她：安，如果不是你及时救了我们，我们的前途就全毁了。江悠然平时就仗着大小姐的身份对我们呼来喝去，这次竟想毁了全班人，都是她咎由自取。他们踩着我的尸体肆意辱骂，心黑千金毁前途，校花美安活天使的词条迅速登上热搜。爸妈想为我讨回公道，家里的公司却因网络舆论破产，爸妈也被要债的活活折磨致死。在睁眼，我接过童养夫递来的装有微型炸弹的项链，转头戴在了校花的脖子上。既然他们要玩，那我就奉陪到底。我残缺的灵魂飘到了填报志愿后的庆功宴上，徐环宇喜笑颜开，起身举杯庆贺。这次多亏了安安，我们班才能顺利填上志愿，前途一片光明，让我们一起敬活天使安安。唐安安坐在徐环宇身旁，娇滴滴的开口：哎呀，大家都是同学，我只是做了我该做的，只是没能救回悠然姐姐。唐安安故意提起我的名字，她面上一副懊恼愧疚的模样，却引得周围人更加愤愤不平。徐环宇冷哼一声：安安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江悠然那个贱人差点把我们的前途全毁了。周围的同学纷纷附和：就是江悠然平时仗着自己是大小姐，就对我们呼来喝去，让她死这么痛快，真是便宜她了。她这种自私自利的人就应该千刀万剐。看着眼前同学们义愤填膺的样子，我呼吸一滞，这里的每个人或多或少都受过我的帮助。徐环宇轻笑一声，只可惜他死得太轻松，也只能折磨他爸妈出气了。我不可置信地看向他，我为人是骄纵了些不假，可我的父母却从未亏待过徐环宇，在徐家维护他的地位不说，明里暗里也帮了他不少，他竟这么恨他们。看着同学们谈及我家的惨状，聊得欢天喜地的氛围，我的双眼沁出血泪，恨不得化作厉鬼上去活剥了他们每一个人。下一秒，耳边传来熟悉的声音：小悠然，今天不是要填报志愿吗？再不起床可就来不及了。是妈妈。我猛地睁开了眼，熟悉的装潢映入我的眼帘，床头柜上的表正指向早上6点22。我竟然回到了填报志愿那天的早上。悠然，悠然，一阵温柔的声音唤回了我的思绪。我回过神，就看见笑得满脸温柔的妈妈正看着我。我坐起身子，紧紧抱住妈妈。我的妈妈是著名的文学作家，也是出了名的大美人，我不敢想象她上辈子变成精神病的样子。脑海里出现变成精神病的妈妈和断了腿的爸爸的模样，我没忍住，大哭出了声。是不是太困了？怎么还哭了？那你再睡会，今天让王叔开车送你去学校填志愿，不跟校车就还能再睡一会。听见校车，我心里的恐惧再次升起，我哽咽的说不出话。手机铃声在这时响起，我划开一看，是竹马林九泽的电话。自他跟我告白拒绝后，我们就再也没有联系过。我内心疑惑，他怎么这时候给我打电话？我打发走妈妈，接起了电话，对面的声音很熟悉，语气却十分着急。悠然，你听我说，无论如何，今天你一定不能跟校车去学校填志愿。我神情一怔，他这么说，难道你是重生回来的，对吗？我语气笃定。对面明显一愣，随即像是松了口气。悠然，看来你也重生了。我没有回答，表示默认。林九泽沉默了一会儿，说：悠然，抱歉，唐安那个炸弹是我给的。我握着手机的手猛地一紧，上辈子死亡时的痛苦仿佛又降临在我的身上，我呼吸急促，怎么也没想到，竟然是他。那头的声音还在继续，我知道唐安在学校里多次找你麻烦，想找机会教训教训他，他的条件是找我要一个微型炸弹和一队医护人员才肯来见我，我没想到。我努力平复下心情，打断他的话：你不用解释，我没问你原因。对面骤然失了声：对不起，悠然，你答应我，今天别跟校车去，好吗？林九泽，炸弹在他手上，我今天不解决，以后就是定时炸弹，他害我至此，这个仇我一定要报。我并不知道林九泽上辈子见到唐安安后，找人把他折磨得生不如死，我只想让伤害我和我爸妈的所有人都付出代价。需要我的帮助吗？我认真想了想，一个计划在脑海里成型，让医疗队配合我。我顿了顿，补充道：你也一样，林九泽，我给你一个赎罪的机会。下了楼，父母已经在餐厅等待我共进早餐，司机王叔也已经在外等候。我难得乖巧地坐在餐桌上，和父母有说有笑地吃完了一顿早餐。我看时间差不多了，起身拥抱了父母。这一次，我不会再让你们因为我受苦。拒绝了王叔开车送我，我和上辈子一样上了校车。我手上把玩着手机，等着时间流逝。果不其然，和上辈子一样，到了7点半，徐环宇就来到了我身边。他装作给我准备惊喜的模样，脸上挂着笑容。我只恨自己上辈子没发现他这虚假的嘴脸。他徐环宇不过是个徐家的弃子。10年前，徐家自从他父母车祸去世后，徐家的一切产业由他大伯接管。大伯容不下他，他在徐家也就举步维艰。听说那时候连个下人都能对着这个曾经的徐家大少爷指指点点。那段时间，他天天来我家，变着法哄我开心，不惜一切代价讨我欢心。日久生情，我父母见我和他感情甚好，把他带回了我家，明面上说是玩伴，实际上他就是我的童养夫。因为有我家背后的支持，他在徐家的地位逐渐回温，又变回了那个被人忌惮的徐家少爷。
悠然，毕业快乐！我给你准备了个小礼物。当当当当，一条精致的项链被他拿到我眼前，确实漂亮，可美丽宝石的内部镶嵌了微型炸弹。我接过项链把玩，没有作声，思考着怎么把利用好这条项链为我和我父母报仇。因着我的沉默，坐在角落的唐安安急了，校车马上就要开到医疗队所在的位置了。他发出一声感叹：哇，这项链好闪啊，和悠然姐姐特别相配呢。悠然姐姐，你快戴上呀！我一脸嘲讽，不屑开口。我江家只有我一个独生女，你是哪里的阿猫阿狗，怎么配叫我一声姐姐？我盛气凌人的样子，果然让车上的同学们不乐意了。因着唐安安平时树立的善良小白花的形象，和我被她造谣的目中无人千金大小姐的形象，大家纷纷为她发声。江悠然，你过分了吧？这不是侮辱吗？欺负我们善良的校花安安干什么？就是，千金大小姐有什么了不起？我这下直接笑出了声，态度比之前更过分。呀，你们也知道我是千金大小姐呢。我的态度越来越过分，围过来的同学也就越来越多。这下好了，都不用把唐安安引到校车中央了，大家都聚过来了。在周围同学的争议声中，我仔细看了看，还有上辈子那几个骂我父母最狠的同学，还在校车另外一端，这可不行。看着这么多人骂我，我好伤心哦。我学着唐安安那套，故作可怜。还好有张梨花、李不图、马骄傲他们几个同学，他们只是站在一边，没来骂我，心里肯定是向着我的。同学们纷纷望向校车另一端，果然还有几个同学在那边观望。骂得最凶的几个同学上前质问他们：你们怎么还躲在这里？平时你们几个骂江悠然不是骂得最凶吗？这时候怕什么？我们人多势众，难道还怕他一个人不成？赶紧来！我看着那几个同学随大流站到我这边，满意的笑了笑。我看着把我和唐安安围在中间的同学们，对我一句一句的唾骂，对唐安安一句一句的维护。看着他们这副嘴脸，我心还是不可遏制的泛着细细密密的疼痛，毕竟里面的每一个人都是我帮过的人。想起曾经少得可怜的关于同学们的美好回忆，我叹了口气，问：你们当真觉得我那么飞扬跋扈，罪该去死吗？周围的咒骂声非但不停，反而愈演愈烈。我心中冷笑，果然，有时候善良是无用的。面对这样一群人面兽心的同学，无需什么无用的善良。我站起身，上下打量了一下唐安安，她今天穿了一身低调但设计感很强的小白裙，扎着公主头，脖子上也戴了一条项链，和徐环宇手上那条很像，应该是出自同一个设计师。如果不仔细看，一时之间难以分辨两条项链的差别。唐安安，你今天好漂亮啊，从头发丝到脚趾头都是精心打扮过的吧？不愧是校花呢。同学们开始维护唐安安，安安根本不需要打扮，站在那里就是女神。天生丽质，哪里需要精心打扮？江悠然，你是不是嫉妒了啊？唐安安在同学们一个接着一个的彩虹屁下，逐渐迷失自我，笑得合不拢嘴。我趁着大家不注意，一把扯下唐安安的项链。悠然姐，江悠然，你干嘛？唐安安如同惊弓之鸟，尖叫了起来，身边的徐环宇也一把护住她。悠然，你为什么抢安安的项链，还不赶紧还给她？周围的大家都顾着骂我和安慰唐安安，就连离我最近的徐环宇也没把注意力放在我手上的项链里。我冷哼一声，抢就抢了，我还需要给你们交代不成？我飞扬跋扈的态度将怒意直击到顶峰，被气昏头脑的同学们自然也没注意到我的小动作。我把手揣进裤兜里，把唐安的项链调换成了镶嵌微型炸弹的项链。等待大家都骂得口干舌燥时，我才开始道歉。好吧，在大家的教育下，我深深地感受到了我的错误，这项链应该还给唐安。我把项链递给徐环宇，徐环宇，你给唐安戴上吧，算你识相。徐环宇接过项链，开始给唐安佩戴。沉浸在我丢脸的得意情绪里的唐安没仔细看项链，徐环宇仔细着给唐安戴项链，也没仔细看。最熟悉项链的两人毫无察觉，周边的同学们更不会发现。事情已经接近成功，看着唐安安和徐环宇站在 C 位，骂我最厉害的人自然也站在内圈。我走向校车另一端，之前的事情是我不对，我不该因为自己家世好就仗势欺人，我向同学们道歉。中间几人开始觉得没诚意，得寸进尺的开始内涵我只不过是装模作样，道个歉都嚣张跋扈的劲。我看了眼时间，心里有了成算，既然大家觉得没诚意，那我给大家鞠个躬好不好？同学们脸上挂起了笑容，明显对我的提议很是满意，他们眼里高高在上的大小姐要给他们鞠躬，他们当然巴不得。好啊，好啊。我换了一副十分羞愧难当的表情，对不起大家。说完这几个字，我如他们所愿鞠了躬，他们看着弯了腰的我笑得更加肆意，我的嘴角也勾起了弧度，内心数着时间倒计时，3、2、1，时间到了。砰的一声，炸弹在唐安脖子上轰然炸开。这一次，我站在了上辈子唐安安和徐环宇所站的位置，距离微型炸弹最远，只受了不严重的轻伤。这次遍体鳞伤的人变成了 C 位的唐安，脸吗？肯定也是毁了。站在他旁边的徐环宇也受了重伤。前一秒骂我最凶的几人，也就是围在最中间的几人，伤势也不轻，只是看戏不敢发言，围在外侧的同学都无大碍。我爬起身看了校车内的情况，这次的爆炸根据上辈子对我的伤害程度，公平地惩罚了每一个人。我扶着司机下了校车，医护队已经在外面等候。江小姐，我们是林总派来的。上去救援吧，从外侧的同学开始救。是，江小姐。大多数同学伤势不重，和上辈子一样，只是轻微脑震荡。我联系了家里的人，开车来接。
按顺序安排已经检查好的同学上车，除了 C 位那一圈的几人，其余所有同学都按时赶到了学校填报志愿。我坐在电脑桌前，按照我上辈子的愿望填报了清北大学。填报好自己的大学之后，我想起了什么，从手机里翻出徐环宇的准考证号和个人信息，给他填报了野鸡大学，是上辈子他给我填报的那一所。徐环宇，没了我江家的支持，不知道徐家知道你考上了野鸡大学，你的大伯会怎么对付你呢？填报好志愿后，被我救下来的同学们跟川剧变脸似的，立马换了一副嘴脸，支支吾吾的来到我身边，和我道谢和道歉。对不起啊，悠然，之前都是我们误会你了。悠然，真是谢谢你啊，要不是你找来了医疗队还安排车，我们的前途就毁了。这是真千金，我第一次坐好车呢。风向变得真快，我看着现在围着我和刚才围着我截然不同的众人，我忍不住笑出了声，和唐安安一样，我也开始绿茶式发言。哎呀，大家都是同学，这些都是我该做的，就是不知道我们的校花唐安她怎么样了。不出所料，这一次唐安安成了众人讨伐的中心，都怪她，她真的好可怕啊，竟然随身携带炸弹。就是，我一直觉得她很做很绿茶，只是懒得说她，真是贱啊，毁人前途，好想去看看贱人是什么结局。大家骂着就商量着要回去校车的位置看唐安的结局。悠然，你要和我们一起去吗？我莞尔一笑，当然。现场已经被围住，唐安安和徐环宇也已经被安排到了附近的医院。我们来到病房，唐安安毁了容，医护人员好不容易才安抚好她的情绪。见到我毫发无伤地出现在面前，唐安安像疯子一样冲到我面前，扯着我的衣服大喊：凭什么？凭什么毁容的不是你？我瞥眼看见有同学拿起手机，应该和上辈子一样是直播。唐安安，为什么毁容的应该是我？因为我的计划天衣无缝，你会被炸弹毁容，所有人只会觉得我才是最好的。唐安安面目狰狞，显然已经失去了理智，竟然自爆，看来他只想拉我一起下地狱。直播间的人数飙升，同学们把我和唐安安拉开距离，这次他们护在了我的身前，维护我。唐安安，你好狠的心啊，你知不知道车上还有我们这些同学啊？看见周围的同学，唐安安又开始狡辩，对，都怪江悠然，要不是他，你们都不会受到伤害，都是他害得你们受到伤害，你们应该找他才对。同学们面面相觑，班长发了言，唐安安，无论如何，这次都是江悠然找来医疗队，大家才能及时得到救援。同学们开始附和，就是啊，他家里还派车来送我们去学校，你别什么脏水都往他身上泼。医疗队为什么会听你的？听见医疗队，唐安安又开始发了疯，那明明是他答应给我的人，怎么会给你做了嫁衣？唐安安不敢提起林九泽的名字，我靠近唐安安，用只有我们两个才听得见的声音回答他，因为你是为主人的人，我可以让他奉我为主。弹幕，这个江悠然小姐姐叽里咕噜说什么呢？真好看，这是真千金，气场好强大啊！不可能，不可能是这样的。唐安安像抓住救命稻草一样拉住徐环宇，环宇哥哥，你跟他们说啊，都是江悠然的错，是他带来的微型炸弹。我和徐环宇对上视线，他犹豫了几秒，意味不明。徐环宇甩开唐安安的手，都是唐安安，都是唐安安嫉妒悠然，才搞来微型炸弹，还骗了我，害我酿此大错。我们大家都是受害者。我看着立马反咬唐安安的徐环宇，只觉得搞笑，狗咬狗的戏码吗？徐环宇，你背叛我！唐安安和徐环宇开始争辩起来。我所做的一切都是受你的指挥，怪就怪我被你蛊惑，差点害了大家，我向大家道歉。弹幕，精彩，实在精彩，这女的够坏，男的也不像人。徐环宇演得很真，还鞠躬90度，不明真相的同学也都觉得他情有可原，纷纷安慰了起来。此刻直播间的人数再创新高，大家好像都在看我的反应。我无所谓的摆摆手，我已经联系了警方，这里的事情我相信有同学已经取好了证，到时候请大家交给警方，让犯错的人付出代价。同学们高呼付出代价，弹幕也开始疯狂刷了起来。好酷啊，这个姐自己受那么大伤害，情绪还那么稳定，听说还是她救了她的同学们。没多久，千金小姐救同学，邪恶校花恶毒脸的词条就登上了热搜。多亏了这波网络舆论助力，我家公司的知名度享誉全国，营收额也屡创新高。这一次我的红利当然是我自己吃。经过同学们的举证，唐安安和徐环宇都被交给了警方，唐安安受到了应有的惩罚，坐了牢，再也不能参加高考。徐环宇却凭借他之前留底的证据和徐家的势力脱了罪。这天我刚回到家，就发现我房间的门是打开的，我心中不妙，不敢轻举妄动，叫来家里的保镖。果然在开门的一刻，徐环宇冲了出来，被我身后魁梧的保镖制服。早就清楚了前因后果的刘妈看见徐环宇动了气，谁放他进来的？一个小佣人吞吞吐吐的回答。刘妈，徐少，他好像知道小门的密码。这倒是我的疏忽，从我家后花园有个小门，进门电梯上楼可以直通我的房间。知道密码的只有我亲近的人，包括徐环宇，那些小佣人们自然不知道。刘妈，不怪他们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无关的佣人走后，只留下几个保镖和刘妈。徐环宇开始深情脉脉地看着我。悠然，过去都是我的不对，我被唐安蛊惑了，可我爱的一直都是你啊。回想我和徐环宇的过去，我们两个8岁相识，和他从10岁一起相伴，一直到18岁。我知道他8岁接近我的时候，不是喜欢我，还是要依靠我背后的江家。
他会在下雨天和我一起踩水，被我父母骂了之后又一力承担所有责任。他会在各种节日给我准备小惊喜，每一个礼物都合我心意。他熟记我的生理期，给我煮过无数次红糖水，买过无数次卫生巾。自然而然，我依赖上了他，两家也有了无声的默契。到了法定年龄，我们会结婚。我让我父亲在徐家堡他支持他，又让我母亲把他当自己的孩子，弥补他缺失的爱。我们一家人都有把他当成过家人，可他又是怎么回报我们江家的呢？我挑眉一笑，爱我怎么和唐安一起站在了我的对立面？你到底爱的是我还是他？他好像崩溃了。不是的，我爱的是你，我只爱你，可你总是那么高高在上，我的一切都是靠你，靠江家施舍。他的面目逐渐开始狰狞。我和唐安暧昧，我是想让你着急，让你为我发疯，可你无动于衷。好像我的存在对你来说可有可无，我只能是你召之即来，挥之即去的玩伴，不能成为和你并肩的爱人。我看着眼前的徐环宇，只感到陌生，他到底是什么时候变了？他以前明明是个阳光开朗的少年郎。我皱着眉头，心里有些难受，最后也得出了结论，或许他本性如此，只不过才被我发现。他仍然在继续输出。为什么你可以家庭幸福，是江家的小公主，而我父母双亡，只能当徐家的妻子？我不解。徐环宇，可我的父母也曾把你当做他们心爱的孩子。他情绪更加控制不住了。不可能，没有人可以把毫无血缘的人当作亲人，只有你才是高高在上的，而我只配站在低处仰望你。社交场上站在你旁边的可以是江九泽，也可以是别家少爷，就是不可能是我。我对这个陌生的徐环宇好像说什么都没用了。我无奈开口，所以呢，徐环宇？他开始大笑，面目可怖，哈哈哈哈哈哈。所以我要你也掉到低谷，我要你感受我的感受。只要你越来越烂，你就会非我不可，你就会只属于我。看着已经疯掉了的徐环宇，我只感到害怕，原来在我身边10年的人，居然是这副嘴脸。徐环宇，你疯了？我没疯，我比任何人都爱你。我想你只属于我一个人，我把所有的一切努力做到最好，就是想让你知道，只有我徐环宇配得上你江悠然。我被他吓得退后了几步。徐环宇，你不仅疯，你还自私自利，你现在能反咬唐安安，未来也能背叛我。徐环宇开始疯狂挣扎，要是没有保镖，估计会直接扑上来。我父亲得到消息之后，紧赶慢赶，终于赶到了家里，直奔我的房间。看见房间里的状况，父亲把我护在身后。徐环宇，江家没有人对不起你，江家的每个人都曾把你当家人。小悠然也对你一片真心，是你自己走了弯路，辜负了所有人。父亲回头看我，小悠然，抱歉，爸爸回来晚了，你放心，我已经联系徐家人了，他们会派人把徐环宇接回去。从今以后，他们徐家和我们江家再无瓜葛，徐家也和我保证了，徐环宇不会再出现在你面前。父亲解决好了徐环宇的事情，徐环宇果真没再出现在我的眼前过，连公共场合几乎也看不到人，大家似乎已经忘了徐家还有徐环宇这号人物。听说徐家知道徐环宇考上了野鸡大学，把他关在禁闭室里整整7天，他也没去读大学，被当工具，被徐家丢到各个大佬那把玩，给徐家换取了不少利益。久而久之，他身体损伤过大，已经无法恢复，他这一辈子也就这样了。因为我就下了整个班的事件在网上不断发酵，加上我高分被清北录取的消息，我接受了电视台的采访。采访播出后，我天使千金、学霸酷姐的形象深入人心，我也因此迅速走红了网络。大学开学前，江九泽找到了我，悠然，我喜欢你，从小你就爱跟在我屁股后面当小跟班，未来换我当你的小跟班好不好？爸总是表白，也算是被他玩明白了，什么9999朵玫瑰、鸽子蛋钻戒、高定晚礼服，应有尽有。其实他才是我的青梅竹马，可不管他如何赎罪，也无法改变他上辈子间接对我和我父母造成巨大伤害。碍于人多，为了给江九泽保持最后一丝体面，我朝他微微点头，将他拉开人群。江九泽脸上的笑容灿烂，直到跟着我走到僻静处。江九泽，谢谢你的喜欢，但我无法和间接造成我和我家人悲剧的人恋爱。闻言，他面色似乎骤冷了下来。我以为你电话里说的让我认你是默认我们的关系。我莞尔而笑，怎么，这上位只有你们男人站的是吗？他眉头皱得颇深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不语，观察着我的表情。过了几秒，他继续开口，悠然，我可以弥补。再说了，这一世你们不是也受到伤害吗？这话一出，我无奈地笑了。他还是和从前一样不理解我，这也是为什么这么多年我始终喜欢不上他的原因。我摊摊手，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。言尽于此，各自安好，再见。我面对江九泽的多次挽留没有犹豫，他觉得这一世悲剧没有重演，一切都没关系。可是能给我造成一次悲剧的人，绝对有能力且有概率给我造成2次、3次、无数次。我要扼杀掉一切可能对我和我家人不利的可能。次日，我拿着梦寐以求的清北录取通知书，乘上了开往京市的飞机。坏人的人生烂透了，可我的人生才刚刚开始。多年后，高中班上召开了同学会，同样是庆功宴，庆祝我创业成功，登上商界新秀榜。班长率先举起酒杯。当初要不是有悠然，或许我们今天不会欢聚在这里。多亏了悠然，才让我们大家拿到了追求自己梦想的入场券。让我们一起敬悠然一杯。同学们都很上道的拿着酒杯朝我敬酒。